比亞迪，你會造個錘子車？低端產品咱就不說了，畢竟便宜，也不能說要求太多。我們今天就來看一看比亞迪所謂的高端品牌騰勢有多少設計缺陷啊。先說3個大問題。油耗，這車虧電油耗虛標3倍，不是說你掌握了什麼勾8黑科技，熱效率46%，油耗只要 2.9 嗎？為什麼我開這 D9 油耗沒有低於15個的時候啊？難道你那46%熱效率的發動機不配放在你的高端車上面嗎？油耗15個的新能源，我真的笑了。再說這自動駕駛，這是我用過最智障的智能駕駛。我嚴重懷疑比亞迪的自動駕駛工程師應該沒有開過其他車的自動駕駛，要不能就這麼草率的把這麼粗糙的自動駕駛直接上市了吧？這車開直線的時候，我說的是筆直的直線哈，這智障駕駛就不停的調方向，左一下右一下，左一下右一下，不停的動，那說明他在寫程序的时候忘了設置直線保持不动这条代碼了。然後变道的时候，如果說是緊急情況，沒有打轉向燈，由於這個自動駕駛車道保持輔助，手動轉方向盤的阻力非常大，力氣小了都轉不過來，在高速路上非常的危險。如果是打了轉向變道，它又發出刺耳的滴滴滴滴的提示音，然後提示已退出自動駕駛。我是真的服，意思是你這自動駕駛連手動變道都不讓是吧？真是有夠自動的呀，傳福哥，你這怕不是找了個2本計算機在校生給你寫的代碼？再說这駕駛感受，這個車的底盤也是我開過最晃的，即便是速度20碼緩慢剎停，這逼車也要前後晃3-4下。高速變道更別提，這個稍微變道快一點，車都快翻了。真的，要不還是別原創了，還是逆向研發凱美瑞漢蘭達吧。你這自己設計的他媽太拉胯了。再說幾個小問題，這水杯的位置，你讓我怎麼掛的？我手從這2杯水裡面穿過去掛是吧？我這他媽，哎。還有這 N 檔怎麼掛？我研究了幾個月，他媽沒搞明白這 N 檔咋掛。真的兄弟，你看我踩着剎車往前推1下沒掛上，推2下掛上 R 檔了，往後推1下還是 R 檔，往後推2下 D 檔，這 N 檔咋掛？我操！然後說這導航，這不顯示道路限速，不顯示紅綠燈倒計時，車速你還放在這個最右上角，你這顯示是給副駕駛看的嗎？真的反人類啊！你不會弄導航，你不會買高德的嗎？花不了你幾個錢啊！再說這碼表的速度，我靠，這就放在這右下角這麼小一個區域，你把它放大一點不行嗎？而且在高速路上的時候，比如說我定速100碼，它有的時候就99、100、101，不停的閃，1秒鐘閃他媽3-4次，看的人真的很難受。其實完全你可以設置成1秒或者1.5秒變一次，對吧？很明顯，這裡程序員又在這裡偷懶了。真的，你都不敢想，這些民營電動車就這麼一坨爛鐵，敢賣你40萬啊！就這還天天拳打 BBA， 腳踢 TSL。從車主的語氣中可以看出，對比亞迪騰勢的質量是有多失望，就差幾句3字經了。有網友評論說，這才是真的車主。敢說實話，我也開過 D9，輕點剎車，感覺像直接撞到了牆上，直接就是急剎。有網友說，比亞迪的發動機要是能造好，當初就不會停產所有燃油車了。比起這位車主瘋狂的吐槽，另外一位方程豹車主就很克制了。对，来，你看看这个位置能刮到哪儿？你告訴我，大哥，來，前這邊一個雙叉臂，這邊一個叉臂，你告訴我怎麼刮上的？你告訴我，來，你告訴我怎麼刮上的？這不是刮不哥啊！你看痕跡，看看痕跡是啥？你看這地方都沒磕碰的痕跡嗎？看到沒有？磕碰啥？我開玩笑呢，我，你現在你這麼說啊？這個地方現在是不是磕碰，還是你們現在這個工作的我都不好說。再一個啊，我不說那個，這個不要緊，這監控沒問題，沒問題，這個不要沒問題。咱們就咱倆是你說你的，我說我的，是不是啊？修我也肯定得修，最後我自己去找說法都行，沒問題。那你得讓我記錄吧，是不是這個道理？
你像这两个叉臂中间这个轴，他们说这个胶套让树叶给刮了，我真的吗？是刮的？你说这个位置能这能刮的什么能刮上？不是说是也不一定，我们说是行都驶有可能。行驶过程中，你告诉我行驶过程中怎么刮上的？来，你告诉我。是的，崩啊都有可能。怎么？你告诉我什么可能？来，咱没问题，咱一码是不一码，对不对？我有权，你有权利，你想怎么办就怎么办。我有权利去纠正。我不是激动，我是真的对你们方程豹已经不爽，就天下苦秦久矣了。你这么说哥，你这么那我怎么说呢？我还是刚才问你有没有比亚迪车？你有没有比亚迪车？因为我怎么了？我是刚入的比亞迪，对不对？我跟你講，你越物質多，你就越不買了。這個位置來，各位後橋，怎麼可能？他說這裡邊漏油，你給我打開，裡邊是不是磕了？這裡應該是屬於一個材質問題，或者是被磕碰到了。這只是一個防塵套。有車評人表示，方程豹有崴腳的，有拉桿斷掉的等其他問題。但是這裡漏油還是第一次看到。目前從車主發出的視頻看，問題還沒有查清。可是售後人員提到的樹葉刮到的，那是要什麼樣的樹葉才行？能鑽到這裡面去刮壞防塵套？後來比亞迪售後的一個舉動，直接讓車主破防了。操，這後輪這個漏油啊，都漏乾了，不知道啥時候的。這煙台店挺夠意思，還給檢查出來了。哥。啊，沒事，我不拍啥呀？我們這邊不允許拍照。你允不允許是我的車？我車壞了，我還不拍照？我他媽的當時我不罵比亞迪，我都已經算良心了。這是一個字，絕。小米 SU7 很久沒上熱搜了，就在昨天有網友爆料，自己的小米 SU7 被人偷了。在七夕的晚上，車主表示自己的車忘記鎖車了，而且鑰匙卡片還在車內。就這樣車輛直接被人開走了，並且在群裡問該怎麼辦，這就非常搞笑了。現在到處都是攝像頭人臉識別的年代，還有人偷車，而且還偷成功了。之前小米宣傳的智能系統呢，難道連自動落鎖的功能都沒有？還是當時車機小愛同學幫忙打開了車門？這個不得而知。後來在群友的提醒下，車主通過手機 App 定位到車輛位置後，將鑰匙卡片停用，並且開啟了代客模式。隨後車主報警和警察一起追車，最終成功截停，找回了車輛。事後根據車主的透露，偷車賊一個16歲，一個18歲。都是小年輕，一個未成年警察拿他沒辦法，一個沒錢，死豬不怕開水燙。所幸車輛本身沒有什麼損傷，只是一點小的剮蹭，最後賠償了車主幾千塊錢了結。全程看下來，有網友表示有點廣告的嫌疑。重點介紹車機代客模式、遠程定位等功能，但是最重要的自動鎖車呢，沒人提及。感覺整個事情非常的無厘頭，最後只有小米 SU7 贏了，又賺了一波流量。非常巧的是，在一個星期前，一輛比亞迪海豚在小區車庫也被人偷走了。事發在陝西西安，車主表示他習慣將車鑰匙放在車上，平時通過手機 App 或 NFC 解鎖，記不清車輛被盜時是否上鎖。3個小時後，車輛發生了車禍，被遺棄在路邊。有車禍目擊者透露，車輛發生事故後，從車上下來4男1女，目測年齡20歲左右，傷勢比較重，滿臉是血。有人從綠化帶上逃跑了，另外2個人被120拉走。目前肇事者尚未找到，警方建議張女士聯繫保險公司對車輛進行損失評估和賠償。但是下面的情況真的讓人始料未及，保險公司表示他們賠不了。同時，交警也表示此事不在他們的管轄範圍內，這就非常的頭大了。保險公司表示，這個是盜搶車輛，屬於刑事案件，保險公司賠不了。
按常理來看，保險公司應該賠的，但是保險的車損中不包括到搶險，估計保險公司不想自己承擔全部損失，也想讓偷車賊也賠一點，所以直接拒賠，讓車主到法院起訴，估計也會是一個漫長的過程。現在1個星期了，被告還沒找到。如果你的工資沒有1萬多，千萬不要買新能源混動車型，它的維修費真的高得離譜。那這台車呢，這個比亞迪的秦就通過抖音視頻找到我之後呢，過來看我們天天維修混動新能源的變速箱。因為什麼呢？修得多，一次搞定。我們可以來看一下這個車。我們首先過來之後呢，拆下來是這個控制單元，這個模塊。拆下來之後呢，發現一個問題，變速箱裡面這個鐵碎，這個位置的鐵碎，啊，這麼厲害，那很明確的判斷出這個變速箱裡面的軸輪齒輪已經打碎了，伴隨着異響。這就是國產車一直在宣傳的混動系統，真的很垃圾。有博主在網上發帖，算是把國產混動技術說明白了。他表示，今天我就徹底的把混動技術說個明白。首先，我們先要說一下混動技術的起源。所有好朋友们仔細觀察分析會發現，所有車評人都回避了混動這個問題。那這些測評人為什麼要回避這個問題呢？回避問題無非就是有幾種可能：一是缺乏相關的知識和信息，不知道如何回答，所以選擇回避，以避免暴露自己的無知；二是觸及自己的切身利益，擔心回答會帶來不好的後果；三是缺乏信心，對自己的回答沒有信心，害怕回答錯誤或者不被認可。混動技術最早起源於上世紀歐洲，可以追溯到1898年，距今已經有126年的歷史。到上世紀80年代，現在所有的混動技術已經成型。也就是說，現在市面上所有的混動技術在上世紀80年代就有了。那為什麼上世紀起源於歐洲的混動發動機方案只有國內很多車企在用，起源地發源地卻沒有應用？因為插電式混動方案有很多缺點：一是造價更貴，二是故障率更高，三是維修成本更高。目前所有混動技術掌握在2家企業當中是通用，二是奧地利。上世紀90年代，一位前蘇聯的科學家跑到美國，當時知識產權專利剛剛興起，把大部分混動技術註冊成了專利。這位科學家加入了通用集團，包括朋友們都知道的豐田和本田都給過通用集團技術專利轉讓費。比亞迪的技術和本田的混動技術是一樣的，所以朋友們會發現2家企業在國內使用同一種混動技術，但是卻不涉及到知識產權專利侵權。究其根本原因，是因為這2家企業都不是這項混動技術的發明者，且上世紀80年代，通用集團在國內也註冊了混動技術專利。但是技術專利的保護期只有20年，也就是說這套混動技術專利已經過了專利保護期。豐田的新型齒輪混動技術實際上也是通用的，但是豐田幹了一件事，就是將新型齒輪技術小型化了。那為什麼很多朋友剛買的混動汽車就會出現質量問題？因為這些車企用的並不是通用混動技術，而是用的奧地利 AVL 專利技術授權，也就是說 DHT 變速箱。DHT 混動技術將發動機和變速箱集成到一體。變速箱和發動機集成到一體會產生什麼後果？有的朋友可能沒有想過，變速箱一旦壞了就要抬發動機，發動機一旦壞了就要抬變速箱，也就是說不能夠單獨維修。朋友們都知道，雙離合變速箱的口碑並不好。朋友們不知道的是，第一式體變速箱它的故障率並不比雙離合要低。DHT 變速箱實際上就是將雙離合的變速箱檔位減少，將變速箱和發動機集成到一體。換擋依然要靠電信空調來控制，離合器片依然會存在磨損，並且維修費用比雙離合成本還要高。供單雲更容易出現問題，因為是和發動機集成到一體的。有的朋友可能不知道，21年國家發改委有關同志點名批評了我們很多國產車企，幾乎涵蓋了所有用 DHT 變速箱的車企。大概的意思是說，我們很多國產車企購買上世紀80年代奧地利 AVL 的老舊混動技術來騙國人，並且是點名批評。這裡我就不點他們的名字了。為什麼一直跟朋友們說混動汽車方案只看豐田？豐田的混動是新型齒輪組，不像傳統離合器片存在磨損，而且不是靠定控單元來控制換擋。很多朋友肯定會好奇，技術專利保護期就20年，豐田的混動技術專利已經過期了。那我們國產車企為什麼不搞逆向開發呢？買一個不成熟的 AVL 混動發動機，技術專利非常簡單，因為目前變速箱的齒輪缸都需要进口，不能國產。再有就是沒有那麼高精尖端的機床，就像芯片一樣，雖然有技術專利，但是沒有光刻機依然造不出來。朋友們會發現一個問題，
現在很多車企都不提技術專利的事兒了，因為技術專利實際上就是這些車企之前的借口。技術專利保護期就是20年，所有汽車專利技術保護都已經過期了，但是有很多配件我們依然造不出來。實際上，我們國內大部分車企更在乎消費者的感受，而且消費者的認知盲區和貪婪。比如之前比亞迪 F3 賣35000塊錢賣不出去，最後導致停產，加了一塊電池賣到129800，有口皆碑爭相購買，就是省錢，就是吊打，就是秒殺。更逗的是，一些朋友說，如果沒有国產新能源，日系車的價格不可能被打下來。根據乘聯會數據顯示，從2019年到2024年，汽車平均成交價漲了3萬，那為什麼會有認知誤差呢？因為官方看的是下限，你看的是上限。在19年的時候，35000塊錢可以買一個比亞迪 F3，現在沒有6萬塊錢幾乎買不到車。看汽車價格的走勢要看下限，而不是看上限。勞斯萊斯的價格確實下降了，以前賣1000萬，現在賣500萬。但是我認為勞斯萊斯的價格下降好像跟國產新能源沒什麼關係，是 B 字開頭的車都不保值，賓利、布加迪、保時捷、寶馬、比亞迪。但是我認為買賓利的朋友真未必能看比亞迪。難道說國產新能源那麼猛嗎？房價也是你打下來的，茅台也是你打下來的，股票也是你打下來的，是吧？這事兒怎麼不往自己身上攬呢？混動車朋友們記住，如果不想上當吃虧，首選就是豐田，再就是看看國產的增程。說白了，確實沒錢，你再看看比亞迪，其他家的就不要去看了。